嗯，你看他是不是他的车呀？是他车，刚才已经确认过了。是。对，有时这开锁还有别人身份证的，又不是房产证，不是咱瞎开的。那是的。他这个我刚才用个小工具看到，然后找钥匙批子过来，3个吧，帮他配3个。哦，你现场可以配是吧？嗯，先看一下。我怎么发现它有6个齿呢？它6个齿应该是有规律吧？高低吧，应该。对，不一样。6。这有一个，这，啊6响，这6响，6个弹簧，6个弹子里面是吧？对，好，这个。插不进去，还没到。你是搞了3个开的？嗯，啊？它不是6个吗？稍微修一修，有2个不需要动。